创意家具设计与制造班累计已经捐赠326件的家具作品给11个社福的单位。那这种由老师带领学员呢，在专业技术的养成，又可以结合公益的活动非常的有意义。所以我们欢迎有兴趣木工家具制作的民众朋友呢，可以多多来报名参与我们的职业训练。今天非常谢谢劳动部的爱心捐赠一些物资，然后让我们省去一些经费。那未来这些物资呢，我们会置放在我们服务使用者的生活空间。那期许未来能够大家一起来帮助师恩，让我们更加成长茁壮。